吃饭。现在吃五谷鸡爪、糯米笋，然后还有一个木耳炒肉片，还有一个青椒炒肉丝。这是糯米笋炒素的。这糯米笋就是要大口大口的吃。姐妹们喜欢吃这种黑木耳的，你们可以看一下我的橱窗，它是那种木耳瓣，泡出来是整个的木耳瓣，没有丢掉的。
坚持竹笋，还有小青菜，菜节，还有这个爽脆黄瓜皮。这黄瓜皮是香辣口味儿，它不含糖，不是甜的。说实话，这种竹笋没有那个糯米笋好吃。
在这一条，撸一条。这最后我都忘了这个鱼叫什么鱼了。